来继续要来讲台湾，敢是搁来爆发着新冠病毒的本土病例咯？昨台湾咧接到泰国官方的通知，确定讲一个伫咧台湾工作的泰国籍的男子，登去泰国了后确诊。国内感染科的医师来推算这个时间，讲这个感染源上有可能就是伫咧台湾，无排除是本土的个案。伊嘛来建议每一个医工团体应该要设立健康的监控者，确实来掌握到医工健康的状况。漂过海伫拍拼，只希望讲改善厝内人的生活。这义工的梦想，即摆因为新冠病毒疫情煞过乱去。指挥中心昨接到泰国官方的通知，一个登记伫台湾做事的泰籍的查甫人，登去泰国了确诊感染源就有可能伫台湾。因为他们来来去去，他们不太了解当地的语言，他们对这些防疫措施不熟悉，而且他们又比较容易跟他故乡的人接触到，这些都使得这一群人是比较容易被感染的。所以综合来判断呢，这个泰国工人大概最可能是在台湾本岛被感染。正因为来来去去，就惊讲有无镜头感染者入来台湾，过来感染科医生建议讲，所有国外登来台湾的人，唔若隔离，更应该抗体甲核酸检测做伙检验。完整的做法是验核酸之外，同时验抗体啦，因为这样呢，对于整个判断会最准确。大概在第5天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把这2个都验一遍。加上在外国来医工对台湾的医疗体系无了解，话阁未通，时常人无爽快，拢无讲。医生建议讲，医工团体内面应该有一个健康监控的制度，客观的监控医工的健康状况，才有可能量早将这个案找出来。